共一嘴思念的茶，配一片故乡的花，用乡亲的母语结出生活的甜。欢迎收听《故乡生活大件事》。香灰鸾，江花舞花烧衣甜，既人歹势紧分离。春风吹来杀作堆，寒巧娇媚心欢喜。荷叶滋润花如水，双鱼桥卡咧游戏。摇头摆尾读心语，眉来眼去吃着字。咱今仔日故乡生活大意思第156集，欣赏的是家己的韩文老师所带来《香灰鸾》。顺利，今日邀请韩文老师来跟咱分享这首诗创作的背景甲含义，也够即内底重要的单语文用字。香灰鸾，我写这首有听过，啊，到台南一个吴家芬老师，哎，一届来嘉义，啊，就带去对呢，去行小南海，白河遐一个小南海，遐风景真水，啊，就去遐坐，去遐行行，哦。啊，看到真正有看到两蕊花，哎，什么花？丁啊花哦，丁啊花，因为伊的枝叶嫩嘛，啊，所以风咧吹，伊就摇。啊，阮行个，特别到花遐吼，看两蕊花是合作花。啊，阮行到位的时候，迄两蕊花在紧分开。阮行过尔，两个就搁合作花。啊，我就感觉讲。我那有这样好耍的代志啦吼！啊，加分啊，翕一张相片。我讲，我要来写诗，我就随个写一首诗。哎，韩文是我的学者啊，这个香灰鸾是三当前伫8月13日的时阵，哎，刚是拜六。啊，我已经小约约好讲，我要去家己找伊。啊，不过在下落雨，我就甲伊传信息甲讲，或者下下落雨呢，我不想要出门。伊讲家己无好呢，你紧来啦。好，可以讲一个，我呢，赶紧的吼，衫裤安尼换换了，真正坐自强的去到家己，伊说车靠罗南。我讲你别对，咱来小南海，转阮两个吼来小南海，啊小南海坐半年，啊就看了足济。迄阵要有莲花，小南海莲花要有，啊，就沿路行。啊，迄天都乌阴乌阴，啊，天气真好，因为迄种感觉足爽快。啊，雨哪有来，我那微微啊雨黏黏。啊，我说啊，说要说到转来阵，就是伫路边看到两蕊拿花，迄拿花就是咱讲的大红花。啊，两蕊拿花吼，都风吹吹来，两蕊拿花都来顶着花。啊！伫这会，我两个就感觉讲，哇，那真新鲜！啊，全惊哇一个看，我两个一个哇，迄两蕊花全咧开去，全咧大开去。啊，转去，我韩文学者就写出这首诗。所以，因为迄个情景，人安尼韩文学者就会先写出一首诗。所以，若有感触，若有感动，生活中所有的花花草草，拢会使成做你写诗的题材。来讲这个杀作堆，这个杀变了啥？手字边，过来一束花的束，啊、哦，那叫做杀。什么叫做杀？
咱用手轻轻啊，安尼向前送出去。比如讲，人物件要送你，啊，你也跟我讲啊，唔免啦，你也该甲塞塞倒转去，吼，唔免啦，吼，是得上这塞，吼，送这堆含塞这堆，有一点点啊无同。送这堆，哦，咱若讲塞这堆是有迄个出力，有用力，安尼甲塞去。用手推过去，有用手的力甲塞过去，哦，所以咱是提手柄，哦，所以有用少手的力甲塞过去，所以提手柄。啊，你啊上这堆无一定是用手的力，哦，所以意思无同。这个上这堆的范围较大，嘿，啊塞这堆是用手甲那个塞过安尼尔，所以范围小。塞这堆当然就是甲这两类花。就风的力念做伙，这首诗里底所描写的可爱花蕊，就是咱细汉非常常见的吊顶啊花，毛人讲吊拿花，华语叫做朱槿。上来，今日邀请花草植物专家关秀萍小姐为咱来做详细介绍。朱槿，咱即马讲的是用国语去个表达，但是咱一般呐对着这个花，会感觉安尼有一点啊青涩。啊，咱呐讲着扶桑花，也是讲这个物件，就是吊顶啊花、吊拿花。好，安尼咱大家都比较袂遐尼啊清楚。啊，咱知影哦，在过去哦，咱伫个庄卡的所在，路边拢有种足侪这种吊拿花、吊顶啊花，好，这就提来做篱笆用啦，哈。啊，咱细汉的时阵，囡仔拢会甲这吊顶啊花的迄个花蕊的迄个心，啊，解取起来，伊内面有一点白白，啊，就解提黏的片啊，安尼你算感觉足古锥的哈，啊，佮有解迄个花蕊挽起来，然后对当树伊的花蜜，哈，所以讲，迄嘛是种真正趣味，而且迄嘛是一种足好的一种回忆啦，哈，啊，无零食好食的时候，咱就会提遐花蜜来试试的，哈。一般吼，咱会知影讲吼，这个吊顶啊花，即马比较比较无人进来做篱笆啦。但是吼，伫这几年来，咱也伫个科学园区遮，咱嘛会当看到，足侪科学园区拢会种这个吊顶啊花。为什么？因为吊顶啊花伊适合伫个较热的所在，所以咱台湾要来种这个物件是足好照顾的吼，所以。咱会当看到讲，那伫个都市，伊就是大部分拢改种来做迄种盆啊花，哦，就是讲伊都开出来的花真正水，真正大蕊，啊，啥物色拢有，哈、哦。这段时间咱啊所看到的，这个吊顶啊花，花拢真正大蕊，啊，这个花哈，伊是热带的花，所以吼、哦，伫个马来西亚，这是因的国花。啊，那伫个迄个夏威夷，伊是用这个酒的酒花哈。啊，这个美丽的花，那挂在这个夏威夷女人的耳啊，感觉讲哦，真水的对啊哈。江花无花烧烟甜，见人歹势金分离。春风吹来，塞着堆，含笑娇媚，心欢喜。雨洒滋润，花如水。双鱼桥卡在游戏，摇头摆尾，托心意。未来眼去，才着你。咱今仔日的故乡生活台语诗，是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，韩文老师写诗。
关秀敏小姐主题讲解，吴家芬老师人生兼心情分享，专门客电台制作，讲师主持。非常感谢你的收听，然后一次再继续空中再会。